大家好，这里是松说心语。下午啊，我又整理了几条小的消息，给大家简单汇报一下啊。那一个呢，就是威廉玛丽学院的金教授啊，就我们说那位金玄哲先生啊，回应了一个中国网友的邮件啊。中国网友呢，把这个阿翔的那个悬浮视频呢发给了他，然后金教授回邮件说呢，很棒，中国处于领先地位啊。那第二条呢，就是关于我们比较关注的，就是韩国官方的态度，就是韩国低温与超导协会啊接受。朝鲜新闻的采访啊，这个采访呢，这次说的还是比较明确的，我觉得也是比较客观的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关于量子能源研究所的 LK 兄弟接受邮件采访的时候说，哎，我们要出场了，准备在近期啊开一场发布会。哎，详细情况呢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韩国呀，已经有多所学校介入了 LK99 的验证工作啊。那么现在来说呢，韩国低温与超导协会啊。在日前啊，今天下午吧，接受朝鲜新闻的采访啊，采访的时候呢，韩国超导与低温协会会长这个崔京达呀，还是比较我觉得坦诚的。他说呢，很难找到证据表明 LK99 呢，它是不是室温超导体，但是证明它，哎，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如果有一个人制造出一种在室温下表现出超导性能的材料，我就会承认它就是超导体啊，无论其他的研究人员。合成结果如何？意思就是说，LK99，你们量子能源研究中心拿出的样品，如果也能体现出这种超导性来，我们也认。那如果说你推出另外一种理论，在你另外一种理论里边啊，你才成立呢，那就不属于我这次认证的范围了。一个就是必须重复啊，这个崔会长说的一个必须重复，然后呢，不需要所有的样品啊都达到这种完美的级别。考虑到测量设备的误差，对吧？要通过交叉验证来检查。因为量子研究所这个论文啊，这个呈现的数据呢，和一般超导体出现的形式不同，所以呢，即使在验证委员会上呢，也就是说，他们就是做的这个数据呢，也很难认可 LK99 呢就是超导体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除了首尔国立大学、高丽大学和成均馆大学之外，其他的就是韩国其他地方试图复现这个研究的人也在增加。那么他的意思就是，所有人在内，只要你们能制造出一个样品来，能按照现行的超导理论证明它的超导性，我就认。这个事儿吧，那应该说还算比较客观的。毕竟呢，你LK99 它所依托的理论没有被主流的超导界认可啊。那现在来说呢，这就是韩国官方啊，今天下午对于 LK99 的一个最新态度啊，这是一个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关于在朝鲜日报啊，东亚日报，这是东亚日报的一个采访。那么对 LK 兄弟呢，进行了一个文字的采访，实际上就是邮件采访。那么对于大家的质疑和怀疑啊，LK99 的研制者量子研究所的这个李石培先生说呢。在电话中说啊，不是邮件，我说错了。那从8月下旬开始啊，我们会找一个时间，找个地方，综合公布我们的验证结果和理论体系。最晚呢是到下月初，是到9月初。所以这个事儿呢，看起来呢，各方的压力是越来越大啊。那么到最后呢，哎，总是要出面了啊，你不出面也不行了。现在这个。总归来说呢，要有一个阶段性的结果了。那么7月22号开始在网络啊，在全球网络彻底发酵。那么到8月22号就是一个月的时间啊，他们要做出一个结果来。另外一个，最后补充一个，就是我们说那个最牛的牛人那个 Andrew McLeap 啊，他新上传了一个小的视频啊，但是我今天呢就不给大家做了。他呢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媒体对他的一个完整的采访，能看得出啊，这个 Andrew 这哥们儿在那个机器人公司啊，应该不是个一般的工程师，我怀疑他是老板级别的，因为他看起来那公司就是他的家一样啊。这个那个片儿拍得非常好，当地的一个媒体采访这个 Andrew McLeap，包括他制备这个超导啊，制备这个 LK99 材料的过程啊，这个呢，我们明天再聊。那好的，关于这三个小消息呢，跟大家聊到这儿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